那还有不到24小时，柬埔寨即将迎来全国大选，选举委员会今天到各地区的投票站做最后准备，确保明天的投票过程顺利进行。那执政了38年的首相洪森以及他领导的人民党，预料将会继2018年之后再一次取得压倒性胜利，拿下国民议会的125个席位。那洪森早前接受媒体访问时就透露，他的长子洪马内预料将会在大选后的1个月内接下他的棒子，出任新首相。柬埔寨大选投票前夕，选委会工作人员忙着到各地区投票中心做最后准备，确保明天的投票过程一切顺利。路透社记者走访近边一所高中的投票中心，发现有的工作人员负责悬挂横幅，有的则张挂选举标志，划票区也已经准备就绪。Long means rabbi, poor that have to talk to my king, but you know, but young mom, you told the chronology, you could have been an accident, I know, crying, could have been a great guy, chorn and tea, but I chore my bank, you know, crying, like hand, I got much movement of one here.选委会表示，18个政党将在明天的大选中竞逐国民议会的125个席位，由超过970万名合格选民投选主议人选。选举初步结果预计将在明天晚上公布。在反对党烛光党被取消资格后，这场选举似乎成了一场毫无悬念的竞争。柬埔寨首相洪森星期四接受中国凤凰卫视访问时指出，一切顺利的话，他的长子洪马内可能在大选后的3-4个星期成为新任首相。现年45岁的洪马内出生于柬埔寨邦占省的一个村庄，与父亲洪森的童年经历不同。洪马内是第一位从美国西点军校毕业的柬埔寨人。随后他获得了纽约大学经济学硕士学位以及英国布里斯托大学经济学博士学位。洪马内一直以来都是父亲的骄傲，媒体曝光率也在这几年逐渐增加。洪森在2021年任命洪马内为接替他担任首相的人选，也是柬埔寨武装部队副总司令以及陆军总司令的洪马内，在今年4月正式晋升为4星将军，为接任父亲的首相之路又更进一步。洪森曾经表示会继续在政治道路上指导儿子，还直言如果洪马内未能按照自己的模式达到目标，他可能重新担任首相。对一些人而言，洪马内代表着年轻新鲜的面孔，尤其受过西方教育，他接棒后将有机会重置柬埔寨和西方国家的关系，进一步发展国家。